我很喜欢吃这个皇帝豆。对，就是这个。对啊，阿你弄安怎煮？我煮汤啊。煮汤阿个酱。滚汤啊，阿那无就翕吧。我们吃荤的啦。对对对。阿能加食素的啊？啊素的素的，唔知要。你这个肉对，也要带动它的香味啦、油脂啦。嗯。啊，但是咱等下哦，唔止打这。咱的皇帝豆的三汤哦，要各种的香味在里面。哦，咱继续看，你个知啊？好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哎，对，好。那皇帝豆呢？咱伫厝吼，就是安尼，摕个安买回来吼，啊，细细的料，啊，豆豆蛋进来底。哦，蛋进来底。那这边呢，我们咱的水吼，加咱的米吼，弄牛多啊好吼。哦。来，650克的 CC 的，650CC 的，来，哎，水对吧？650CC，哎对，那是几口啊？哎，三口，两口半，两口半。来，咱来调点歌来呗。哦，吹。我们呢加一杯的水，外锅，外锅一杯的水，按来吹，吹了料起来个小安尼，即卖吹好。好了，外锅一杯水，内锅两杯半，吹起来变成这样子，到啦。来，这边。哎呀，啊，是是是。啊，咱今麦来的是牛汤，啊是有啊，有汤啊。啊，可咱这皇帝豆里来的对吧？哈，咱等下要用的。啊，要安怎用？哦，待下要安怎用？搁继续继续看下去。好，你可以咱食着什么？哦，加崩个汤，哦，个米，啊，加桑对吧？但各种的香味、营养分都在里面。好，对哦，哎呦，好。看起来你是要炒一个料的。哎，炒一个料，当然啦，爱炒料哈。有姜，有这是啥？来，这些雪里红，啊，还有这笋啊，笋啊，这当笋，哦，当笋就要剁掉，当笋，另外当地当笋嘛，对对对，哦，这样子。啊，这当笋的话吼，你买回来吼，你个唔免用水煮啊，免煮啊，因为我要去买要爱伊汤米甲甜米融融合在我们饭里面来，哦，耶，这当笋吼，咱个买回来，切起来下下，切丝个好啊，好不好？哈，来，俺即卖来再用香油。因为香油留在炒的话吼，等下我要买好伊的动物哦。哦，这香油的香，对，刚像咱的胡麻油菇哦，类似它种感觉，感觉对，刚才像在讲油本哦，哦，但是它不是像油本菇，就是淡淡的，淡淡而已，哎呀，来，咱今麦呢，姜先放倒来，因为咱今麦要炊这饭，一定要先打这物件，恁拢先炒香出来。其实冬天还蛮常做炊饭的，对，你很轻松的炊崩哦，然后再用个热的砂锅把它放进去，可以，有点锅巴这样子，然后因为冬天那样保温效果啊，来得够，就是什么食物，这个饭类也有，菜也有，一点一点这样子，啊，跟菜饭赶快嘛，赶快的意思啊，但是咱今日免用介，那些米有那砂锅，也麻烦介大家过嘞，哦，啊，恁这是炒菜拢直接拼落去，小嘛是用电锅啊，再开砂锅，好是。炸锅，他都要想讲，就用炸锅嘞。炸锅还高啊！啊，这样叫炒螃啊，过来将咱的笋啊，这句话，一笋啊吼，无炒吼，一螃都未出来。是。哦，一定要炒螃吼，慢慢煸。啊，这边笋啊，来，听话吗？那香味出来了，好不好？过来，将咱的雪里红，雪里红切到油，来，洗干净。哎，雪里红有个好处呢。它颜色很漂亮，对对，但是呢，雪里蕹还有它特殊的香味，香味菜香味，还需要咸咸，对啊对啊，就有香气。对啊，笋啊是咪香，啊雪里蕹是咪比较咸咸。哦，就爱雪里蕹香出来。哎，对，再来，就那呢，鲜香菇都来。啊，各种的味吼，拢在炒烹炖了，你等下就吹风。啊，风还要炒吗？无啦，无啦，等咱这条在炒烹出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来。好，那现在呢，香味已经完全都出来了，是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刚刚蒸好的什么皇帝豆、皇帝豆啦，还有水，弄来倒入来，哦，加油啊，弟来弟，两口半水，对，啊，这是几口的米？两口，啊，这两口，哦，两口啊，最后清气，好，来，但是来弟吼，一定要加什么？加米入来哦，哦，加一点，哎，加盐。要吹风是用吹，有点像炒饭，可是不会那么油。来，那你们加瓜胡椒粉，胡椒粉就来哈。好，它那头多是不是用香油的一点茶，对不？对。啊，茶还为它的里面有怎样的淡淡的一些香味。
麻油香味有没有？可是现在雪里红味道好重。对，还有干单不？哎，蛮简单的。有，而且全家人在吃的话，但是饭我们把它倒进去。对对，来，两块米，两块米哈，洗好。对对对对。两块半的水煮出来了。对，阿哥来，咱今麦上那多久啊？直接铺在饭上哎，铺在上面。但是呢，等一下你挖起来的时候呢，它会崩啦，让你拆啦。都在一起。我们皇帝豆满满的皇帝豆，对对加了，不要加了，太香味。啊，小黄，那个就靠水流煮了。来，哎，丢丢丢，煮崩加煮崩，赶快了。对，赶快的意思哈。好，一口水够了哈。好，啊，今麦来给它坑入来，吹起来。来，啊，今麦来给它七个亿，来。一杯水，等一下给你，什么都有。哎，时间到，来看麦啊！有没有？哔哔哔哔哔哔哔！哇，水不？真的，对啊，很好吃嘞。皇帝豆，哎，椰米、椰桑，再来呢？你这都有没有看到？里面的饭，饭都是那个汤菜汁的味，那个颜色。对对对对，哦，来酒啊，来喝。哦，来来来，皇帝豆炊饭没有吃过吧？来来来，试吃。看看，哎呦，皇帝豆，我最喜欢吃皇帝豆。嗯，掉了，哇，好香哦。嗯嗯，连饭都是甜的，对不对？对。嗯，刚刚我们皇帝豆的汤，有些皇帝豆桑其实已经不稀奇，又松又桑又丁。对哦，皇帝豆是它有香味，它有甜味，但是我们雪里红还有一种咸香，有没有？笋子呢，跟那种清香的味道配合在一起，真的。然后雪菜哦，就是这里面的那种灵魂，它在里面呢扮演了一个那个像香水的味道，所以你会知道笋子的香跟雪菜的香，可是雪菜又有那个梅香味的那个感觉，对。然后呢，蛋黄绿豆清香，那个都是点香嘛，对吧？最主要是黄绿豆，很多营养。而且它甜分，它的香味也是不能忽略的哦。我觉得这大概叫高高含量。对，那像我那位，你也没个差什么菜，真的，安尼吃就很好吃。人家多哎，安尼吃做点菜，做点菜。而且是同一锅水蒸完豆子再煮饭。对，对不对？两杯半，请记住哦，米呢是两杯，大概就这样就 OK 了，很好记哈。赞，谢谢。